我现在人在芝山捷运站这边有一个很平价的美食，叫做豪堡。然后它里面有介绍有什么烧肉的面包啊、烧肉的冻饭等等，里面还有一些炸物的点心小吃。然后我现在就是在吃的这个就是他们的冻饭，料整个很多很丰富。我们吃了一半，然后它里面整个饭浓获了一点 cheese 的感觉，然后不会太干，然后也不会太硬，适度恰当。然后整个肉呢很厚，它呢肉整个都很厚重，然后里面整个葱味四溢，整个很香很香。然后它的洋葱啊在旁边做一旁的垫，所以也不会有那种很呛的味道，刚刚好。我觉得这家真的很推荐。那这整个一碗哦，不到80块，很厉害。然后我随手点了他们的薯条，他们的薯条其实也蛮好吃的，而重点是30块就很大一盒。我觉得现在台北并点不到这种东西，很厉害。然后他们就位于芝山捷运站出来，大概不到5分钟，大概3分钟就可以走到了，很近很近。我觉得你们下次来到芝山捷运站的时候，不妨来试试看，因为他们才刚开幕不到1个月而已，很好吃。